准备要抢票了，来暖暖手，心态要稳，不可以急哦。要抢几张啊？哦，现在已经膨胀到要想要抢几张了。理论上要抢就不能只抢一张吧？要抢一定是要抢个两张，然后看有没有妹子要一起去看啊，聪明。两万两千张，我们目前有3000张，十点这一波。下直播分享下去的网速没有，要抢票网速不是重点，心态才是重点。十二点的也会开吗？我现在这波抢到十二点就不用开啦。八秒，来喽来喽，我的手速了，四秒，给它跳出来了。一秒，哟，立即订购，前六嘛，好，十五层全醒，哇塞！可以自动选票，自动选票哪里？啊，随便点一个啊，内野110，啊，售完，哪里有自动选票啊？没有啊。哪里有自动选票？这样就没了。哎、欸，有了，有了，有了。这样有了吗？我在转圈圈呢、欸。啊，没有了。没了。心态问题，心态问题，没关系。十二点那一波我应该可以。来，我们来讨论一下，等一下的战术。等一下，我们先把我们那个前六码复制好。等一下一进来之后，我直接点到那个栏，然后 Ctrl B 就可以瞬间抢票了。来，我先看一下，等一下抢哪个区域？我们先想好区域啊！等一下不用前六码，我好不容易想的战术完全派不上用场。我们等一下抓哪个位置比较好啊？你们有必要推荐哪个位置吗？还敢挑位置啊？对，我刚选位置选太久，所以我先看好位置。等一下点下来，我从107到19。点进来之后，我就107到19随便按一个，就可以马上抢到了。好，就这样了。113不要啊，113数字有点敏感。好，我们107到119啊，113避开，先开到这边，十二点再来，十二点一定抢得到了，我已经有练习好了。第二波的抢票19000，对啊，我觉得应该不难抢吧。之前到了那个到复赛的时候，不是说台日战就很好抢吗？所以现在应该很好抢吧。19000张哎、欸，而且还是半夜开，我觉得应该难度不会太高。如果照刚的速度很难，但是刚刚那是第一次，不熟悉嘛，菜鸟第一次上场比赛，总是会比较差一点啊。我现在已经是一个有经验的抢票选手了。那别人说你抢到真的会去吗？现在有点在考虑了。我刚有几个朋友有时候想要看，我等一下再一次抢4张，我现在已经热好深了，等一下一次抢4张，抢到的话可能明天就上去台北看。准备哦。来了，打勾，转进去啊！高腰没有，再来一个，哎，没打勾，哎。打勾啊！怎么那么快？哎，跳出来了啊！剩余没有用啊！外野啊！可是怎么那么快？这里。哎，好，对不起，我朋友，我抢我自己的就好，一张。哎，没有，还有没有？哎呀，一张。啊，这是手完了，没了。怎么没了？怎么可能？太难了吧？我看一下我朋友有没有抢到，我朋友也说没有抢到。19000，那我可能抢不到啊！哦，那我明天可以一起开直播看球哦。那巨蛋没得看哦，车钱省下来了，我明天白天可以专心去搬家了。
我觉得我的战术一开始完全没有问题啊，我一开始点进来，很快就点到112区，瞬间就不见了。有粉丝要骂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我只要自己抢到的，我只要自己抢到的票，不要买人家给我的。哎、欸，有票跳出来，有票跳出来了，来来来，赶快抢，赶快抢，一张。嗯，没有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有票跳出来了，欸，又没了。好，没了，只剩轮椅席。雅库达 JJ， 下去，我家有轮椅可以借我，你要先把我腿打断了。哎哎哎，要跳出来了。哎，一共有四张的选项，我就直接变拼四张。是不是贪心了？哎呦，我转圈圈了啊，没有。好，又没了。一张就好，还是没有？哎，102，哎，莫油，又没了，又没了，又没了，贪了，贪了，看到四张都贪了，哦，是有了吗？哎，上面没有。我们不能输给机器人啊，这是我们人类最后一丝的尊严，我们要守住。我按滑鼠的时候肩膀开掉了。我打那个验证码哦，都傻傻的不太会跑，欸，我那个验证码都太直了，打的速度再快也没有用啊，我一样抢不到，我打的那个验证码都太直了，呆呆的。OK， 那就开到这边哦，一天开了三次直播。哎，欸，怎么又来了？正当我要放弃的时候，还是没有，没有。哎呦，好，好多好多！哎，没有。最后一张，我的，这张我的，没有。啊，没剩啊！哎，等一下还有一张，不好玩了，这是什么游戏啊？不好玩，我不要玩了，我不要玩，我要睡觉，我要在台南球场看球就好，我才不要去什么大巨蛋。我去坐台南球场那个很挤很热的位置，然后厕所都臭臭的。我去那个球场看球就好，心态崩了。十二点半前都还有机会，不要再骗我了。你每次都说什么20分还一波，还要吗？你们是在骗我？你们一直跟我说什么又有退票潮？好，我抓大家的心态。我刚刚那一波说好，不要玩了，不要玩，大家去睡觉。我是要骗一些一边看我的台一边要抢票的那些人，他们都已经被我骗走了。一堆一堆一堆，超多票，超多票。没有，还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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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机会，还有119也没有，再点一次119还是没有啊，没有就给我显示0啊，不要给我显示好数字，骗哦，怎么剩轮椅席了啦？哦，好多，哦，还是119是刚刚的吧？不要放弃呀，不要放弃呀，献出你的心脏，为了这个门票。韩吉，献出你的心脏吧！啊啊！要战斗啊！要战斗！为什么抢票可以弄得跟那杀巨人一样？人家斗篷已经着火了，哇！爆雷，爆雷，惨了！爆雷狗，抢票真好啊！完全韩吉化了，杀杀给哦！啊！当初不逃公园就可以的，太臭了。叫你当初不要跑嘛，当初不要跑，你现在轮椅席就双双抢，这个有点政治不正确，不行不行，不能这样讲。那个是聊天室这样乱讲话，请你们道歉。金教授，创队球迷，我的名字是台南驾驶，正在使用国师是跟你们对话。你们现在也在道路里了吗？你们现在7000多个，你们能够听到我的声音，是因为你们在我的道路里，你们并不是在收看直播，你们都在我的道路里。这里的时间是瞬间，也是永恒，所以不管怎么抢票，我都没有浪费时间。没票 YT 吗？你不是没票 YT 啊，我是没票 YT。哇哦，我们都是大巨蛋门票的奴隶耶！人类终于想起了被抢票网站支配的恐惧。好啦好啦好啦，不玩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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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真的不玩了，想睡觉了。这到底什么直播啊？自己都觉得荒谬。真的真的要关台了，晚安，明天晚上见，拜拜。